加州卫生官员7月26日宣布了一项要求所有加州雇员和医护人员出示疫苗证明或新冠检测结果的规定。工作人员将需要在8月2日之前准备好疫苗接种的证据。任何未接种疫苗的公职人员都必须进行新冠检测，同时要戴上口罩。这项新的疫苗接种验证计划也适用于加州卫生保健工作者。如果医护人员不接种疫苗，他们将每周接受2次新冠检测。同时建议未接种疫苗的工作人员戴上 N95 口罩。州卫生官员的目标是在8月23日之前让所有州雇员完全遵守规定。同一天，纽约市长白思豪宣布，市府将要求所有市政员工在9月13日公校开学之前完成新冠疫苗接种，否则需接受每周新冠检测。预计这一新规将影响超过31万市府员工，包括教师、警察、消防员等。此前，白思豪已经要求全市公立医疗机构所有人员需在8月2日之前接种疫苗，否则需接受检测，并且鼓励私营业者要求员工打疫苗。在邮民所等聚集场所工作的政府员工则需在8月16日前做出决定。而美国退伍军人事务部长丹尼斯·麦克多诺也在周一规定，所有退伍军人事务部的医护人员必须接种新冠疫苗，这是全美联邦机构的第一个强制规定。辉瑞和莫德纳公司7月26日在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 FDA 的敦促下，扩大了其在5岁至11岁儿童中的新冠疫苗临床试验。目前，这两家公司各拥有3000名儿童志愿者，但现在参与者的数量可能翻倍，将达到各6000名。据悉，此举是为了帮助检测30岁以下接种过疫苗的人中出现的罕见心脏炎症病例的概率。目前还不清楚扩大儿童人数是否会推迟疫苗获得 FDA 紧急使用授权。辉瑞公司此前曾表示，他希望在9月底或10月初为其5至11岁的疫苗申请紧急使用授权。莫德纳公司发言人 Ray Jordan 表示，莫德纳计划在2021年冬季或2022年初为其5岁以上儿童的疫苗申请紧急授权。FDA 则拒绝提供细节，包括何时做出了扩大试验的决定以及原因。美国犹他州米勒德县公路上7月25日发生一起大型交通事故，涉及至少20辆汽车，已造成7人死亡、多人受伤，伤情危急。数辆货运卡车和轿车车身受损，撞击产生的碎片散落一地，至少有1台车辆的车门在事故中脱落。I-15 洲际公路在事故发生后至少关闭了数个小时。官员表示，事故原因可能是沙尘暴降低了道路能见度。7月26日凌晨，洛杉矶县和内陆帝国地区都下起了倾盆大雨。洛杉矶县、范杜拉县、圣伯纳丁诺县和河滨县的部分地区已发布山洪预警，直至周一晚上8点。一些地区的阵雨预计将持续到周二，提醒民众在驾驶时要小心，尤其是在长时间干燥之后，道路可能会变得光滑。中国国家医保局7月26日印发通知，要求各地将参保女职工生育3孩的费用纳入生育保险待遇支付范围，按规定及时足额给付生育医疗费用和生育津贴待遇，同步做好城乡居民生育医疗费用待遇保障和新生儿参保工作，要求各地积极采取管用高效措施办法，确保3孩生育待遇政策落实到位，并主动做好宣介工作，切实增强参保民众的获得感。